这个急救按钮按着一点用没有，一直在按一点用没有。这个急救电话打了是空号。用尽晒一切方法都无人知自己晕溺，确实系几绝望。事发喺河南星月时代广场星期六，拍片人就话自己已经晕咗溺十几分钟，期间多次揿紧急按钮，但系都冇人应。而广场嘅负责人电话就一直忙线，溺入边嘅紧急救援电话亦都系空号。晕溺嘅时间不断增加，直至到大概30分钟，拍片人出面嘅朋友就揾到商场柜台，先至有一个带住管理袖标嘅工作人员打开溺门。当时嘅负责人亦都未有就事件道歉同埋解释。喺第二日星期日嘅时候，星月时代广场就承认有晕溺事故，为负责人态度道歉，但就未有解释晕溺嘅原因。至于紧急按钮嘅问题，就仍然有待确认。给那个